谢谢大伙儿的掌声鼓励啊！说实话呢，非常的高兴能够再次回到，哟，还有点喜极而泣了，你瞧瞧，高兴，兄弟有点过了啊，咱这儿演出呢，比赛呢啊，别管我，别管我，我还别管你，别管我，兄弟，你看看咱这比赛，得是咱俩人，两个人。啊！你不要跟我提什么两个人，不是。国威王路怎么样？走了吧，两个人。你看，我这个意思是说呀，我这一个人啊，一个人。你跟我提一个人，对不对？我现在我就是一个人。您看看时间行吗？啊，咱哥俩就12分。分？不要跟我提什么分分合合，没有那种事情，没有分的事。哪有分分合合？您听我说啊，您听。得，你爱怎么着怎么着吧。爱我一个哪有什么情，哪有什么爱，我现在我是很无奈，你不要跟我提什么爱呀。你跑这抽风来了，你我太难受了。不是，你有什么不痛啊，你往外说行吗？你看我这个状态，我说得出来吗？那你就开开心心唱吧。走吧。哎，上哪儿去呀？走吧。这就比完了吗？人总要学着自己长大。哦，还真唱上了。走吧。嗯，走吧。嗯，人生他难免经历苦痛挣扎。哎呀，走吧。嗯，都走吧。都走啊，上哪儿去？我们我一说必须有一个心里头，我必须我得找一个家。这个歌让你唱的稀碎呀、啊。有的时候也是伤心流泪，晚上睡不着，肯定也是黯然心碎。不管你承不承认，但其实但就是爱得代价嘛。行了行了，别唱了。我明白你说这个意思了，但话怎么说呢？您大伙都知道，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，被偏爱的有恃无恐。兄弟，你就不了解我的心情吗？你现在什么心情？我现在我寂寞难耐啊，寂寞难耐。这也太快了。爱情它就是最辛苦的等待，爱情它其实它就是最遥远的未来。行了行了，我这关键是时光不在，时光不在。你现在你只有你自己为自己努力，你以后才不可能到时候自己为自己悲哀。你作为兄弟，你怎么能够这么跟我聊天呢？那我应该怎么说、啊？我现在是真的好想你。现在窗外面又开始下着雨，眼睛干干的，我又想哭的心。男人哭吧哭吧哭吧不是罪，再强的人也有权利疲惫。哎呀，我真哎哎哎呀！我说命运，命运总是颠沛流离，命运总是曲折离去，命运总是对你不好，对你不咋地。不过没关系，还有我陪你，我愿能夜色永远陪伴你。不是你等我行了，可以。你躲开我这儿去！怎么了这？我不要你的陪伴呐！不是你到底怎么回事、啊？你看不出来我感情出问题了吗？你妈又骂你了。我妈干嘛呀？我喜欢一个女孩，你不孝顺她，她不理我，要离婚。这还没结婚呢，你先拜把子呀！我拜什么把子呀？我来个滴血认亲，认什么亲？歃血为盟，歃什么血？来个核磁共振，我就闭嘴！你闭嘴！你闭嘴！嗯。